人工教学，教你下载官方正版 Telegram， 并且汉化成中文。今天我以安卓版来演示，视频最后送大家啪啪群，所以说一定要看完。好，我给大家实操一遍。首先，获取到我们的一个教程网址，获取到以后，它下面有一个下载安装包，我们复制它。复制它以后，我们就浏览器打开。打开以后，我们下载这个安装包，再下载，然后这里点击下载。下载完以后安装，点击继续安装，点击我已了解，点击继续。好，它就安装好，就到我们桌面了。到我们桌面是这样的一个界面。因为这个Telegram是境外的，所以说我们需要上网工具，没有的话我这个教程网站里面是提供了的。也不懂了可以找客服，我直接打开它，我就不演示了。打开以后，接下来的步骤就是注册账号或者是登录账号，因为我已经有了，我就不重新注册了。这里是86，我直接输入我是2次验证，我有云箱，登录一下。好，这样就登录了。接下来是汉化，我们回到我们教程网址，它这里提供了一个汉化链接，我们只需要复制它，浏览器打开。打开以后，它就会跳到 Telegram， 我们点击允许，然后点击第二个拆纸，这个随便点一下，你看它这个界面就是中文的了，就这么简单。视频最后的福利来了，大家只需要在本条视频下方订阅、点赞和评论。评论的话可以说内容很精彩，或者是对我很有帮助，即可找客服免费领取啪啪群。